我来到东大桥了。哦，这附近的车太多了，很忙，是不是？啊，那个是不好这是叫细狗是不是？是个腊肠，放草地。进去个简单的消费来。这是第一次我来到芳草地购物中心，我真的没想到这个购物中心这么好玩，里面好多的雕像，真的超有艺术气息。虽然我这个人一点艺术细胞都没有，而且还不时尚，但是我觉得我进来之后，我就非常的高兴，真的只能高兴了。在商场里除了鸡掌翅膀，这是孙悟空，金箍棒，这是蛇，这是啥？这是兔子，你看，这脸，兔子脸。我最喜欢的雕像就是这里面的大鲨鱼，我觉得超逼真的，我的天哪，我好想抱走。我和朋友溜达了一圈，发现这里东西真的不适合我，不是款式不适合我，也不是味道不适合我，是钱不适合我。谢谢。是，还是老样子，这地儿太小，出去吃。OK， 谢谢。来到这家高端的牛肉面，牛肉你看看，只有牛肉，看到。这个是酸菜。啊，我挺爱吃那个酸菜牛肉面的。南方的吧？你这里有原味鸡翅哈。正当我若无其事的拍摄视频的时候，老板娘似乎察觉到我在拍摄视频，她也知道我是探店的，因此她偷偷的叫服务员给我上了一盘橘子。这老板还赠送了，这是什么？砂糖橘子。然后又上了一盘萝卜咸菜。突然之间，我感觉我被贿赂了，然后心生恐惧，甚至已经不敢继续拍摄了，只能默默的把面条吃完，然后走人。不仅如此，老板娘还在不停地讲解她的食材有多么的好。我也发现她家的面的确挺好吃的，最主要的是她家的牛肉面的确有牛肉，而且很多。我点的是一份套餐，20多块钱，赠送了一杯奶茶，1碗小咸菜，我觉得还是值得去吃一次的。这不是被贿赂的原因哦，我这么说确实觉得是发自内心的，而且真的很实惠。那边是芳草地，就这家